中华民国国军还有对岸的人民解放军怎么会傻傻分不清呢？这个是云林斗六有一家电脑补习班推出了志愿役退出役军人职业训练补助课程，在这个宣传的布条上啊，就画了一个穿着制服的军人图像，不过呢却被眼尖的民众发现说，仔细看看他帽子上的这个帽徽哦，不是中华民国的国徽或者是梅花，竟然呢是对岸的五星旗的这个红色的星星哦，让民众觉得这实在是太夸张了。布条上头清楚写下志愿役退出役军人职业训练补助课程，最高补助8到12万，看起来没有问题，但看看左边的军人图像，帽子上的国徽不是中华民国国旗或是梅花，竟然是对岸的五星旗。阿江阿姨啦，有点奇怪，有点奇怪啊，应该改一下。不少民众看了觉得不妥，怀疑国军也被中共渗透了吗？制作布条电脑补习班强调，这是和退辅会合作的案子，让退役军人或荣民可以学习电脑程式，培养第二专长。当初样板出来时只看文字部分，没注意到图案，才会搞出乌龙。其他广告公司做的，然后我们挂上去的，这个挂多久了？你们这个挂多久？最近才挂。等一下，先马上把它撤下来。就怕广告布条又被放大解读。目前业者已经撤下布条，并且通知总公司赶快重新设计图样，避免争议。谢国珍、云林采访报道。